我们使用 alarm manager 等于什么呢？等于 context 通过 context 来获取 get system service， 然后 context 点 alarm service。 好，然后在这里呢我们强制类型转换一下，然后呢我们通过 am 点 cancel 取消一个闹钟，然后传进来对象呢是一个 pending intent， 然后我们把光标停在这儿，可以看到它说的是 remove any alarm， 就如果说匹配的 intent 的话呢，它会把全部的匹配的这个 alarm 都给移除掉，这显然不是我们想要的效果。那我们在设置这个闹钟的时候 set repeating， 然后在这里设置这个闹钟的时候，我们所使用的这个 pending intent get broadcast， 然后在这里我们所使用的 request code 呢，请求码全都是0。那我们可以把这个请求码给换一换，每一个闹钟呢我们给它指定一个唯一的一个请求码，对吧？然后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可以根据这个请求码来移除一个特定的闹钟。那我们可以把这个请求码该怎么去写呢？我们把这个东西分成几行来写吧，这样看得比较清楚一点啊。分成几行来写。然后请求码的话呢，我们是如何来使用这个请求码呢？我们打算用这个 calendar 使用它的 getTimeInMails， 就是说它当前的时间来当成这个请求码，因为我们知道所设定的闹钟的时间呢它是唯一的，然后呢用这个时间当成这个请求码还是比较靠谱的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可以把这个时间直接当成这个请求码，然后 getTimeInMails。 但在这个地方有一个问题哈，我们请求码是一个 int 类型的，而这个 getTimeInMails 呢，它的返回值是一个 long 类型的。我们如何把一个 long 类型的给它变成一个 int 类型的？在这里呢，我们可以执行一个强制类型转换，直接把它给变成一个 int 类型的。只是这样的话呢，它有一个风险。风险是什么呢？它的风险呢，就是我们如果说使用这种方式的话， long 类型它的范围是很大的，比 int 类型要大得多，对吧？如果说你直接这样写，可能会发生一个越界的一个风险。我们为了让它唯一呢，我们可以在这个alarmDate 里边来写一个吧。我们可以来写一个 public int， 然后 get id。 好，我们通过谁来设置它的 get id 呢？我们用这个 get time 来设置 return。 我们知道 get time 它也是一个 long 类型的，因为我们所设置的闹钟呢，它其实就只是精确到分钟，而这个 get time 呢，它是精确到毫秒，对吧？所以说我们让它除以1000，那这样就是秒，然后再除一个60，这样的话呢就是分钟，然后这个值呢要比我们的原始的那个值要小很多。我们把它给强制类型转成一个 int， 这样的风险其实还是有风险的。当我们的时间特别巨大的时候，它可能还是发生越界，但是应该来说是在我们的有生之年是不会发生了，我觉得啊。然后呢，我们去把它给强制类型转一下就应该可以了哈。然后我们再回过头来设置闹钟的这个时候，在这里啊，我们可以来设置一个 alarmDate ad 等于 new alarmDate， 在这里写上。好，然后呢添加的是一个 ad， 然后 alarm manager 设置的话呢，我们用这个 ad 点 get time， 然后呢在这里呢我们使用的是 ad 点 get id。 你看我们通过这种方式来做呢，我们的程序的风险就会小很多。然后呢我们再进来通过一个 am cancel， 然后 pending intent 点 get broadcast context 呢，我们用这个 context request code 呢是 get request code， 然后 intent 是 new intent， 然后 context 传进来，然后类的定义 alarm receiver 点 class 传进来，然后这个 flag 0。好，我们通过这种方式呢就可以取消掉一个当前
所执行的这个闹钟。之后呢，我们还少一步是什么？就是说我们在删除某一个闹钟的时候是在哪里呢？在这里，应该在上边吧，在这里有一个删除闹钟的操作，对吧？就这个 delete alarm 的时候，我们同时呢也需要把这个指定的这个闹钟也需要把它给删掉。我们首先呢获取一个 alarm date ad 等于 adapter 点 get item 传进来一个 position， 然后呢把它从这个 adapter 里边给移除掉 ad， 把它从这个 adapter 里边给移除掉，然后再把它重新的给保存一下。然后呢我们同时还需要使用 alarm manager 点什么呢 re 点 cancel， 然后这里呢 pending intent 点 get broadcast context 呢是 get context request coder 是 ad 点 get item get id 对吧？好，然后呢 intent 是我们的 new intent 来创建一个，然后 get context 指定的类是 alarm receiver 点 class， 然后 flagger 是0。好，我们通过这种方式呢就可以把这个闹钟呢给它移除掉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么我们把这个程序这样写呢，它就完美了。好，我们这节课呢到这儿就结束了，谢谢大家。